逛超市时，他一直看这个。你喜欢啊？小孩子玩的，走吧。都说长大后养的，第一个孩子是自己。童年的些许遗憾，小时候想要的东西，长大后自己买了，可能也没那么开心，但是还是想能给你一点点开心。你把这些水递我一下呗。你怎么想让你递吗？买回来了。对呀，我不是看你喜欢吗？我小时候就可喜欢了，我妈一直不舍得给我买。我一直好奇这里边是啥东西。你打开看看。打开了。这啥呀？不知道啊。再打开。可能这个东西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，但是小时候的我们又怎么会知道呢？这好像是个拼图啊。明明是个小小的东西，却能让他很开心。只要他开心，就都去做到好了。他笑起来，就觉得什么都值得。好丑啊！